市长，还有杨所长，还有各位校长、各位校部姐妹，以及我们的一些有家长会长，大家早安。早。谢谢啊。刚杨所长有提到说，我为什么会要跟他见面呢、啊？因为第一个，他拿一个大帽子、啊、他说市长有个宝贝计划，你一定要跟我谈。然后我想，哎，不谈也不行。啊、第二个谈的时候啊。当我们行政人员啊，别人要跟我们谈事情，我们一定是有防御心的，一定只问第一句话，说要不要花钱。那杨所长又说不用花钱，那我们就可以继续的深入的谈下去了，这个部分了、啊。我觉得杨所长其实是一个，依我看啊，一个很笨的人啊，就说他堂堂大学教授，为什么要来推广这么小的事情，后来谈了之后，我觉得他是一个虽然很笨但是是一个有心的人了，希望为我们台湾或新竹做一些很好的事情啊。其实刚刚杨所长提的那个数据啊，其实就是说校部姐妹们呢，每年要处理这么多的那个学童的一些伤口，无论是初级预防或者二级预防。等等啊，以我自己为例啊，我小朋友以前也是读东门国小、啊，他回来的时候，他就说他最喜欢去的一个地方就是哪里呢？就是健康中心呢、啊，现在叫健康中心还是保健室啊？健康中心啊，我说奇怪，你手上也没有那么多伤口啊？他说，反正只要有人受伤了，他就跟老师说他要陪他一起健康中心了、啊，所以可能。校部阿姨的那个吸引力比那个什么比老师大一点啊，这个部分。好，言归正传，我是觉得是说，为什么要推这么小的事情呢？因为杨所长说，其实小的伤口处理不好啊，最轻的是留下疤痕，最重的可能会有二次感染等等啊。其实我们不要因为小的事情处理不好，这样子就。遗误了大的事情啊！今天还是会邀校长或者邀家长会长来，其实我们都是非常感谢你，因为杨所长一直说校方阿姨需要各位校长跟家长会长的一个支持啊，在学校才能推动这样子一个事情，就是说观念的改变其实是最难的一件事，但是也是最基本最重要的一件事。我们希望。我们新竹市政府跟杨所长、台大移工所来合作的话，我们新竹市的儿童的照护、医疗照护方面能够有一个新的一个突破。但是这关键的成功的关键呢、啊，我想市长虽然是一个很成功的关键，但是最基本的关键就是在学校各位校部阿姨跟校长跟家长会长能接受这个新的观念，能愿意在学校推动。我想。我们今天的研习的目的也就在这边，也谢谢各位来能够来的参与，谢谢各位，谢谢。那顺带一提，就是我们那个台大医院最近在跟属立新竹医院在谈一件事情，我不知道市长小不了，看什么时候会定案。就是属立新竹医院，台大医院想把它定成台大分院嘛，这样子。那如果说真的谈得成的话，也许以后我们整个计划推动哈，上中下游会更能够这个一气呵成这样子。那再一次谢谢市长哈，也再次谢谢市长。